哇！这是大哥刚买的二手奔驰，兴高采烈的准备跟好兄弟去钓鱼，结果行驶过程中减震就趴了下去。大哥立马联系二手商售后，二手商表示只质保3大件，去 4S 店一问，换一条要15800。大哥听完心里咯噔了一下，刚买的车分期还没还完，车就趴窝了。好在大哥之前收藏了我们的视频，于是直接就把车拖了过来。我们先把漏油的机芯给修复回去，只需要把旧的油封拆下，换上新的油封即可解决。维修完成后，还需要使用专用设备测试机芯是否合格，继续拆解减震，就是这个缓冲胶老化导致的减震异响。皮囊裂开导致的减震趴窝，只需要把这些易损件全部换新。师傅再拿奔驰的扣压模具将端头与活塞扣压回去即可。如果有缘刷到这条视频，能不能顺手给我点个赞？得到你们的肯定就是对我最大的鼓励。扣压完成后就可以将减震组装回去。如果换作是你，你是会选择维修还是更换全新减震？评论区里告诉我吧。